据媒体报道，4月4日上午，周冬雨发微博支持马思纯新电影，表示今天晒电影票根的，夸我姐的，我没什么拿得出手的礼物，就送大家周冬雨签名照吧。随后，工作室在微博评论里陆续翻牌支持了电影的粉丝，为他们送上了周冬雨的亲笔签名照，十分有爱，友谊惹人羡慕。周冬雨和马思纯是非常好的朋友，自从两人一起演了《七月与安生》之后，两个人的友谊也日益交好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